好，威尔西播放目录，威尔西还有一个很强大的功能，就是它可以帮你把整个目录下面它所认识的所有影片音乐档做一次播放。媒体开启目录，那我在影片里面故意把一个将会这个资料夹，我里面放了 MP3 MOV 还有 MP4， 好，按开启你就会发现它帮你播，这个是播影片。好，那你可以怎么样，下一首，现在是播 MP3 哦，好，看这上面这里现在是 MP3， 那下一首 MP4， 上一首 MP3， 上一首 MOV， 好，这样全部都可以播放。好，这播放目录真的很方便，你可以把教材怎么样整合在一个资料夹里面，把你需要播放的东西放在一个资料夹里面，让威尔西来做一次播放，这样子的方式值得你在教学上可以来用。